张艺兴维权胜诉，妈妈发文怒斥诽谤者。11月27日晚，张艺兴妈妈通过微博曝光一封法院判决书，并怒斥造谣诽谤者，称作为父母肯定希望自己的子女首先能够成为一个善良的人，一个能够遵纪守法的好人。就在今天，他的名誉侵权案胜诉的今天，败诉的被告居然还能发微博微笑。法院对被告因被张艺兴起诉等事由发起打赏而非法获利的38,698.3亿元予以全额收缴，并判决被告在涉案微博账号首页置顶位置连续10日公开发表致歉声明，向张艺兴赔礼道歉，并依法赔偿张艺兴精神损害抚慰金10万元及相关维权合理支出。此前在3月5日，北京市海淀区人民法院公开开庭审理了张艺兴诉杨某某名誉权案，当庭宣判，判决杨某某向张艺兴赔偿精神损害抚慰金4万元及维权合理开支1万元，合计5万元。张艺兴鉴于杨某某在庭前已经发布了诚恳的致歉微博，其个人及家庭经济困难的情况，免去了杨某某的5万元赔偿金。